你到底走不走？你干嘛呀，孙一昌？我喝多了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咱俩都分开三年了，都江湖故人了，你别来烦我了。你闪开！你现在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变什么样了呀？我现在不好吗？这三年来，房子我自己买了，车我自己买了，这不是你爸当初嫌弃我没钱那会儿，我当时嫌弃你了吗？我嫌弃你了吗？我感觉讲不明白。你喝酒了，你把鸡汤喝了，我就走，行吗？我不想喝，你丢了吧。好。你真丢啊？你还说我变了，你没变啊？你原来脾气没那么大的啊。我跟你讲，妮妮，既然咱俩都开始新生活了，就别联系了。本来我去机场接你那天，我准备了很长时间，我礼物都给你带着，结果是吧？不过也不浪费啊，我要是找新女朋友，我就把这个送给人家。你好好跟你男朋友过生活，好好跟男朋友过生活。我什么时候有男朋友？你怎么又开始装了？你又没男朋友了？你手上这么大戒指，我是看不到是吗？我是眼瞎吗？啊？你不眼熟吗？我眼熟什么呀？看看，我不看，又不是我送，我看什么？你毕业典礼的时候，你送我的戒指，我提前看到，然后我自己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。啊？我一是我怕到时候人骚扰我，二是。那就说你现在有没有男朋友？我有，我有三。干嘛疯了？不记得，你不记得我就扔了。别！我头上有点晕，你扶我一下呗。别啊，那咱俩又不熟，你这不是有新女朋友吗？你去找她去。哎，我别打扰你。哎呀，那喝多的话能信吗？那你看，还有漂亮。给你准备的项链是不是很好看？郑老板，啊，你有钱乱花是吧？你不留着娶媳妇？哎呦，这不贵的。郑老板，干嘛？你这个姿势跟我这江湖故人不合适吧？那我你就不能路见不平一声吼，让我搭一下呀？你胡子扎死，乖乖。你家有刮胡刀吗？我女生家有刮胡刀干嘛？那我家有啊。你不总不能看到我现在喝多了回去又万一刮出血怎么办？那我新房子你要不要去看一下？走吧。哎，我喝多了，过来帮我一下，扶一下。